你敢相信吗？当全球航空业因为中东冲突、航线改道和零件涨修而乱成一锅粥的时候，新加坡竟然在背后悄悄数钱，数到手抽筋。很多人一直觉得新加坡能发财靠的是金融财团，或者是那个忙碌的马六甲海峡港口。但今天我要告诉你一个扎心的真相，全球航空业越是动荡不安，新加坡反而赚得越狠。就在最近，新航工程交出了一份让人目瞪口呆的财报，全年营收直接冲到了14亿新元，净利润更是暴涨了 21%， 这简直就是教科书级别的逆势增长啊！你可能会问，这不科学啊，飞机延误，油价上涨，大家都日子不好过，凭什么他能独善其身？其实，这就是新加坡最聪明的地方，他把全世界的麻烦变成了一门稳赚不赔的生意。大家都在看热闹，聪明人却在看门道。我们要搞清楚的不是他赚了多少钱，而是为什么在全球供应链最脆弱的时候，全世界的航空巨头都要争先恐后的跑来求着新加坡。难道真的是因为这里修飞机的技术好到没朋友吗？今天我们就撕开这个光鲜亮丽的财报，带你看清新加坡藏在翅膀底下的财富密码。你可能想问，为什么全球越乱，修飞机的需求反而越爆炸？其实逻辑就在这几条航线上。你看现在的地缘局势，动不动就封锁领空，飞行员只能带着几百号人满世界绕路。这一绕路，原本飞10个小时的航程可能变成了12个小时。飞机的发动机和机身，那是肉长的吗？那是实打实的金属零件啊！飞得越多，磨损就越狠；飞得越久，维修保养的周期就得硬生生的提前。更要命的是，现在全球供应链一团糟，想买架新飞机比等中大奖还难。航空公司看着手里那些老龄化的飞机，心里也苦啊，但也只能咬牙坚持。既然新飞机指望不上，那就只能疯狂的给旧飞机续命。这时候，延寿、大修、系统升级就成了刚需。新航工程赚的可不是那种小打小闹的钱，它赚的是航空公司为了保住运力不得不交的过路费。现在的趋势特别有意思，飞机交付越是延迟，像新航工程这样的维修厂，议价权就越大。这就好比是你家门口唯一的修车店，全城的车都坏了，却买不到新车，他涨点价，订单排到明年，你还得陪着笑脸求他快点修。这就是典型的灾难红利。新航工程正是精准地踩中了全球航空供应链最虚弱的时刻，把别人的危机转化成了自己账本上实实在在的利润增长。很多人可能觉得，维修嘛，不就是拆拆卸卸，拧拧螺丝？如果你真这么想，那就太小看新加坡的野心了。航空维修，也就是咱们常说的 MRO， 那可是正儿八经的高端制造和硬核服务出口。这活儿还真不是谁想干就能干的。你想想看，一架飞机几亿美金，上面承载着几百条人命，那是随便找个老师傅就能上手的吗？新航工程手里的那些认证，像什么 EASA、FAA、CAS，那是通往全球航空市场的金牌通行证。没有这些顶级的体系认证，你连飞机的外壳都不敢碰。而且，新加坡把这件事做成了一套严丝合缝的产业链，从零件供应到引擎拆装，从航电系统到机身结构，只要你进了新加坡的厂子，就有一整套完整的工程体系在等着你。你再仔细看那份财报，最有意思的数据不是总营收，而是它的盈利结构。真正给它贡献大头利润的，根本不是简单的洗洗刷刷、补补机身，而是核心组件和引擎维修。光这一项，盈利就高达 1.39 亿新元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新加坡已经掌握了航空工业里最硬核、技术含量最高的那部分。这根本不是什么体力活，而是一场关于认证体系和工程人才储备的降维打击。他用技术壁垒把竞争对手远远地甩在了后头。如果你只把新航工程看成一家公司，那你可能只看到了冰山的一角。在他的财报里，有一个数据非常诡异，营业盈利才2940万，
但来自合资和联号公司的盈利竟然有 1.45 个亿。这说明他自己干活赚的只是小钱，靠着朋友圈躺着收钱才是他真正的杀手锏。这就是新加坡最高明的地方，他不追求自己造出一架完整的飞机，他也不奢望控制整个航空公司的股权，他追求的是什么？是关键节点不可替代。他通过跟全球最顶级的引擎厂商、零部件巨头合资，把自己深度嵌入到了全球航空巨头的利益链条里。这种合资模式的本质，就是用新加坡的信誉和效率，去换取别人的技术授权和长期订单。这种模式极其恐怖，因为它锁定了技术，也锁定了未来的市场。一旦合资公司成立，它就直接跟航空公司的长期合同绑定了。不管世界怎么变，只要飞机还在飞，这些合资公司就有稳定的现金流。这就是典型的新加坡式产业策略。我可能不生产飞机，但我一定要控制飞机离不开的那一环。只要我卡住了你的命门，你就得乖乖的把利润分给我。你可能会问，中国、马来西亚，甚至中东国家都在搞航空维修，凭什么订单非要往新加坡跑？其实，在现在的全球环境下，航空公司老板们最怕的不是维修费贵那一点点，他们最怕的是不确定性。万一因为制裁零件断供了怎么办？万一因为法律纠纷飞机被扣了怎么办？万一金融支付渠道断了钱汇不出去怎么办？这时候，新加坡的极致中立和法治透明就成了价值千金的资产。这里有最完善的合规体系，有最顺畅的金融结算，还有国际公认的合同执行能力。在大家都在站队，都在分裂的今天，新加坡就像是一个平静的避风港。对于那些动辄资产过亿的航空公司来说，把最核心的维修业务交给新加坡，买的就是一份安心。再加上新加坡那个无可复制的地理位置，它本身就是亚太航空枢纽的心脏，航班密度高，维修需求天然就在这里集聚。当全球风险越来越大的时候，大家其实不约而同地在做一件事，把高价值、高风险的供应链环节向这种高可信度的节点集中。这已经不仅仅是生意了，这是全球航空供应链在动荡中的一种本能防御，而新加坡恰恰就是那个让全世界都放心的安全阀。新航工程的逆势增长，绝对不是靠运气捡漏，而是新加坡几十年如一日深耕隐形硬实力的必然结果。我们要明白，一个国家的强大，不一定非要体现在它能制造出多少轰轰烈烈的大家伙，更体现在它能否在全球产业链中占据一个谁也绕不开的生态位。在未来几年里，全球的冲突可能还会有，新飞机的交付瓶颈大概率还会持续，航线绕行甚至可能变成常态。这一切对于普通人来说是麻烦，对于航空公司来说是挑战，但对于已经卡位成功的新加坡来说，这就是源源不断的黄金周期。新加坡的真正实力，从来不是它飞得有多高，而是当别人飞不下去、飞不动的时候，只有它有能力让别人继续飞下去。这种寿命管理权的掌控，才是最高级的商业竞争。哪怕世界再乱，只要飞机还需要保养，只要引擎还需要维护，订单就一定会流向这个岛国。这大概就是我们要学习的生存哲学，在乱世中做那个不可或缺的人。那么，你觉得在全球经济波动加剧的今天，除了航空维修，还有哪些行业会像新加坡这样，在乱局中反而迎来属于自己的黄金时代呢？在这种高度依赖全球协作的链条上，你认为还有哪个国家能挑战新加坡这种避风港的地位？你觉得在未来全球供应链越来越割裂的情况下，还有哪些行业会像航空维修一样，爆发出这种极其反直觉的惊人红利呢？你平时出差或者旅游，会特别关注飞机的安全和维修状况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高见，我们一起在评论区探讨。点赞订阅频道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